者吴志伟台北报道，女星李依姬外形甜美，曾演过《我的宝贝四千金》《新世界》等电视剧，也发行过娱乐作品。在出道前拍摄超过50支广告的她，不久前在节目中透露，刚入行时因不懂得处理危机情形，竟让自己多次陷入危险之中。李依姬日前入卫视中文台一代女王，提到以前做展场的时候，很多民众都会假借要拍照，并且趁机搭肩或搂腰，有一次还被头摸大腿内侧，当时对方就是故意靠近，接住把他的手背从李依姬身后直接滑进去他的街边。李依姬说，我当场喝傻了，马上眼泪就掉下来，那时候还年轻，不知道怎么处理这种状况，就只能吃闷亏。李依姬还透露，后来他正式进入演艺圈，遇到一名不怀好意的经纪人，先是甲级帮他上台布客，把他叫进一个小教室，一整个过程不断言语性骚扰，原以为对方只是爱开黄腔，没有想到接住该经纪人又说进行表情训练，居然在过程中直接强吻他，甚至还相当有优越感的表示，这是我特地送给你的礼物，让他相当生气，却也不知道如何是好。现在来宾起哄，他一定是演艺圈的人，不过李依锦则表示不方便透露，也因为该事件而离开了那间公司。李依锦录一代女王透露，刚入行时遭到性骚扰，反射自脸书。李依锦录一代女王透露，刚入行时遭到性骚扰，反射自 YOUTUBE。 李依锦录一代女王透露，刚入行时遭到性骚扰，反射自 YOUTUBE。 一代女王影片连结，3:03分开始。